大家好，我是电冰箱。随着网络的发达跟通路的普及，现在我们在家里如果想要自己买比较好的牛排还是牛肉，跟以前比起来已经没有那么难了。那要怎么样辨识一块牛排是不是好的牛排呢？今天冰箱就跟大家做一点小小的分享，开始咯。我们吃牛排啊，就是说最好是不要吃到那个重组肉哈，因为最近那个食安问题非常的严重。那重组肉它本身就是利用一些碎肉啊，然后加上一些粘着剂啊、添加物下去做一个重组哈。那因为我们也不知道说那个业者在里面是不是加了有一些有的没的东西，所以说一般我们就最好避免去选择这个重组肉。那重组肉它的怎么样有一个很简单的辨识方法呢？就是说，比如说大家去卖场的那个有些冷冻肉饼区可以看一下。那像有一些卖场它贩卖的冷冻肉品，就是说它有成一个比较完美的形状，比如说椭圆形啊、长方形啊、圆形啊，然后那个肉就一片一片这样子。那种肉有很大的几率都是重组肉。那再来就是说，我们吃这个就是当然是吃原肉啦。那原肉的话，就是说一块好的牛肉，它的油花非常的重要。因为油花本身它牵涉到说这个肉煎煮之后啊，它会不会呈现一个比较有肉汁，然后比较软嫩的一个口感。那油花这个也是我们在购买牛排的时候一个非常重要的参考依据。现在因为我们有很多的东西就可以直接从网络宅配来取得。那像今天冰箱这一块肩胛沙朗背肩沙朗的来源就是网购的冷冻牛排。那我们要处理这个牛排的时候其实非常的重要一点就是说，因为它是冷冻品，所以我们最好要吃之前前一夜先拿到冷藏室，然后让它慢慢的退冰，这样它本身的那个肉的结构细胞壁的结构也比较不会被在快速的解冻的状况之下去破坏掉，影响它的口感。那今天这一块就是寻鲜本铺的沙朗牛排那我们可以看一下，第一就是说它是真空包装，然后它非常的就是说包装很完整，然后再来就是这块肉虽然说它厚度上是没有很厚了，但是它很大一片，所以说它的重量也是相当足的。这一片大概就有330公克，就已经大概半台斤了然后再来我们看它的油花油花的部分就是说，以背肩肉来讲的话，它这个油花还算分布的不错啦，就是还算密这样子。那这个也符合说一个好吃牛排的条件。好，那以上就是我们怎么样去简单的去挑选一块好的牛排。谢谢大家。